孩子咳嗽，什么情况需要去医院？一条视频告诉你，记住这6点。1. 看状态，如果孩子精神萎靡或烦躁，长时间不吃不喝的，赶紧去。2. 看症状，如果咳嗽剧烈，甚至引发呕吐，或者咳嗽很频繁，明显影响到进食或睡眠，还有咳出血液或黄色、绿色粘液的，以及疑似吸入异物等，及时去医院。3. 看呼吸，如果孩子出现喘息、呼吸急促、呼吸困难、呼吸不规则等症状，及时就医。4. 听声音，如果孩子出现声音嘶哑、犬吠样或鸡鸣样咳嗽等症状，建议及时就医。5. 看体温，反复发烧超过3天没有好转迹象，及时就医查看。6. 看病程，咳嗽超过10到14天都没有任何改善，快去医院看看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